你家还超不超过1.2米？那也不还不如打车呢，超过了那打车吧，是不是？还不如打车呢，是不是？多花30-40块钱，112吧，打车到中央大街了。你要坐机场大巴是你这属于4个人，每个人20，4个人80块钱呗，是不是？哎，打车你要坐机场大巴80块钱，你要打车112吧，是不是？你自己算吧，对吧？反正你要坐大巴能省30-40块钱，哎，你要打车的就多花30-40，但是我感觉还不如打车呢，是不是？不差那30-40了。对呀，你说你4个人还不如打个车呢，一个人20块钱，都超1.2米了，1.2米就是20块钱一位。对呀，因为他这要人少，有1-2个人坐机场大巴就合适了。他这4个人呢就得那啥了，打车合适了。点点心包子嘛啊！下月来啊，下月来得多穿点了，宝贝儿啊，下月来一样多穿点啊。哈站到机场大巴还是20吗？对呀，还是20。我告诉你，上哈站哪儿坐去啊？深海独行，去哈站那个，你知道北北酒店门口，上那儿坐去。北北酒店门口满员直接发车，那嘎15分钟就坐满员了，贼快。机场大巴，你别去天中宾馆楼下，天中宾馆楼下那机场大巴，他得半个小时能发车，因为那嘎人少。哎，北北酒店门口有个机场大巴上客点，那个一会儿就坐满了，他坐满员直接发车，哈站到机场一站直达的啊，20块钱一位。上市区打车便宜，对。几点呢？机场到哈尔滨市区的最晚的机场，交子你就记住了，只要有飞机降落在哈尔滨太平国际机场，它就有机场大巴，嘎嘎的。听明白了？哎，放心吧，感谢好玩。只要飞机降落哈尔滨太平国际机场，它就有机场大巴，你就不用担心了啊。过半夜2点都等你，比如说你2点下飞机，2点都有机场大巴，你就放心就完事儿了。感谢1525啊，就是必须有机场大巴在那等你啊，这点你就不用担心了，有最后一班机场大巴啊。这个大家知道了吧？只要飞机降落在太平国际机场，它就有机场大巴，这你就不用担心了。妈，今天这是我来早了吗，宝贝儿？我是来早了吗？咋整的？我是来早了吗？没啥人啊。今天周2，是不是？人这么少吗？对，几点都有大巴，就下飞机几点都有。早上4点半啊，早上在哈站第一班机场大巴4点半，从哈站发，从机场发，只要你有飞机降落在哈尔滨太平国际机场，它就有大巴车。现在啥都便宜，不行啊，雷雷呀！现在来，反正你怎么说呢？现在来咋说呢？你今天去红人早市没去？今天早市检查收的早。没看昨天那女告诉我了吗？明天要提前嘛，明天检查的。我还去干啥去？着急忙慌的。我到那8点半了，已经散事了。红人早是散事来，散事来！我天天给喊散事的，这玩意儿，所以说咱就不去了。现在来哈尔滨吧，主要你逛景点就是首亚教堂、中央大街、道里菜市场、防间塔、道里江边、道外江边、道外中华巴勒克，是不是？哎，还有那个道外中华巴勒克，731海工大。是不是？哎，太阳岛现在太阳岛也可以去啊。极地馆波塞冬、东北虎林园，是不是？就这些地方呗。没点心啊！瞬间把红心给我搂到1万，宝子们。早上对又开始检查了，一检查收摊就早了啊！瞬间把红心给我搂到1万，宝子们啊！猛点红心啊！猛点红心。咱们前方就到道里江边了。咱们领大家上江边溜达溜达，滴答啦滴答滴。